这是恒大许老板花了1600亿打造的水泥森林，目前这里的常态入住率不会超过10%，而我呢，就是那10%的住户。很多人问我，在这样一个无人的水泥森林里生活，到底安全吗？先给你们看看啊，这地方为什么叫水泥森林啊？如果你想要看清楚，必须得在无人机的这个视角下，这房子的密度啊，建得跟葱似的。毫不夸张的讲啊，这楼与楼之间就像是贴着建的一样。这里呢，白天是这样的，蓝天、白云、大海、沙滩，到了晚上是这样的。由于这里的入住人数呢相对较少，而且呢大多数都是以中老年人为主，所以到了晚上街上的人就很少。这个时候再刮点海风啊，配点惊悚的音乐啊，别说真有点吓人。其实在小区里都还好啊，最吓人的是从进了单元门的那一刻，这泛黄色的小灯光一照，再加上密闭空间，瞬间就感觉不舒服。他们这边的房子设计的呢是4梯21户，走廊里泛黄的小灯光把我的身影映射到墙上，那个压迫感真的十足。而且我住的这层楼里一个邻居都没有，全是空的房间。但凡是走廊里有点什么动静，都被无限的放大。但是你们也别害怕啊，住的时间长了就好了，因为人少嘛，所以享有的资源就更多了。在这边停车根本不需要抢车位，大把的空闲车位等着你来停。小区内呢还有泳池，几块钱游一次，泳池里根本没有人，那个水质蓝的啊，就跟宝石一样。而且小区里的环境保持的也特别的好，草坪、椰树，小朋友玩的游乐设施，使用频率特别低，就跟新的似的。到了下午，坐在阳台上发发呆，这生活可太惬意了。在这边生活真不用考虑什么安全问题，真没有人惦记你身上的那点东西。